有一只啄木鸟师傅，他用勤奋的翅膀和坚硬的嘴喙，帮助大家修理木屋和搭建桥梁。这故事要告诉孩子们，勤劳不怕辛苦，帮助别人会让心里感觉到温暖和开心。清晨的森林里，阳光穿过高大树叶，像金色的丝线洒满草地。鸟儿们在枝头唱着快乐的曲子，兔子们在草